所以綜合來看，這台充電站輸出的紋波控制是非常漂亮的，屬於標準的極品級低紋波表現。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天這台充電站有點特殊，是咱們一位老鐵粉寄給我做車拆的，滿足一下你們的好奇心吧。它不是普通的電商平台隨便買到的安克桌邊充電器，而是一台在蘋果官網售賣的安克240瓦4口桌邊充電站，型號是 A2644，全白色的機身，4個 USB-C 口，最高240瓦輸出，看起來確實很蘋果，也很安克。但問題來了，蘋果官網賣的第三方充電器裡面到底有沒有特殊待遇？是外觀精緻，還是內部有硬實力？今天我們就從協議、功率、紋波、溫升，再到拆解用料，完整的給它扒一遍。關於這個充電站的外觀，咱們就不細講了啊，因為咱們這個拿到就是這個樣子，沒有包裝盒。我們直接來看它的規格和快充協議。產品名稱是安克充電器240瓦4口氮化鎵，型號是 A2644，輸入規格支持100到240伏寬電壓，國內和海外電網都可以使用。輸出方面 ，C1 口是主輸出口，單口最高140瓦。C2、C3、C4 三個接口，单口最高100瓦。多口使用時，总机总輸出上限都是240瓦，也就是說，這台機器不是4個口完全一樣 ，C1 口才是滿血的140瓦主充電口。認證方面，名牌上可以看到日本的 PSC 強制認證、TÜV SUD 北美安規認證，室內使用雙路絕緣6級能效標識以及電子廢棄物的回收標識。接下來我們看一下這台充電站的協議的情況。這台 A2644協議測出來非常的乾淨，基本就是一台純標準 PD 取向的桌邊電源。C1 口是主輸出口，固定檔位一共只有5個，最高是28伏5安140瓦，同時它還有一個140瓦的 AVS 檔位，但是沒有 PBS。下面 C2、3、4三個接口都是100瓦，固定檔位為最高20伏5安，也就是100瓦，同樣沒有 PBS。4個接口全部都有 DCP 和 F2.4 基礎識別，用來兼容一些低功率的設備。這裡也解釋一下，為什麼它沒有12伏的固定檔位。12伏並不是 USB PD 必須提供的標準檔位，所以這不是缺陷，而是協議策略的選擇。從前面的規格和協議，我們就可以看出啊，這個充電站它是一個純 PD 的，對於安卓手機幾乎就是沒有兼容性的，所以安卓手機的兼容性測試我們就直接跳過了，我們直接用蘋果17來採集一個手機的充電曲線，然後看一下它的多口功率分配。我們現在來看蘋果17的0到80充電曲線啊，手機直接協商的標準 PD 15伏檔位，電壓很穩定，前階段功率基本維持在28到30瓦左右，峰值還可以再高一點。是整條曲線裡最快的充電區間，後面從16分鐘到31分鐘左右，功率開始逐步下降，從接近30瓦慢慢降到20瓦出頭。這個階段不是充電器扛不住，而是手機根據電池的電量和溫度在進行功率控制啊。第三段從31分鐘之後，功率繼續階梯式下降，從10幾瓦一路降到10瓦左右，充到80%就進入5伏的涓流充電。這台240瓦的桌邊充電站給手機充電基本屬於輕負載，這個充電站本體幾乎不發熱，主要的熱端就集中在這個手機端，所以這個曲線跑成這樣不是充電站的問題，而是蘋果自己的充電策略，尤其是夏天啊，中後段隨着電池電量的上升和手機溫度的變化，系統會主動的降流，優先保證電池壽命和安全性。我們現在來測一下它的4個充電口同時使用會不會有斷連的情況，也就是多口功率分配啊。Type-C 1口我先啟動的是140瓦，這個時候咱們接上 Type-C 2口 ，Type-C 1口紋絲不動，兩個充電口同時使用它是不會超總功率的。C1 口跟其他3個充電口組成雙口模式，都是100加140瓦，但是 C2、3、4口兩個充電口同時使用的時候，它的總功率是100瓦。大家記住啊，我們先啟動 C2 口的100瓦功率，再接上 C3 口，不會斷連，功率會迅速的調整到65瓦加25瓦，也就是總功率100瓦。在 C2 口100瓦的情況下，再接上 C4 口，同樣是調整功率，沒有斷連的，還是一樣的啊，65加25，也就是100瓦的功率。C2、3個充電口同時使用，它也是遵循總功率100瓦的原則。插上第3個充電口，第一個充電口馬上變成47瓦。我們再來看4口通用啊 ，C1 口啟動140瓦，接上 C2 口，C2 口顯示的是70瓦，因為我們把線插上的，不插線的情況下就是100瓦。這個時候我們接上 C3 口，100瓦變成70瓦，我們再把 C4 口接上去，這邊迅速的變成了50瓦，總功率還是維持在240瓦。
經過這個測試，它的多口使用它是不會斷連的，雙口使用維持240瓦總功率，三口使用的話，它是2路降壓電路 C234，總功率100瓦。也就是說，這個充電站它是優先保證 C1 口的大功率輸出。這個大塊頭充電站烤機測試表現會怎麼樣？我們拭目以待啊！為了公平起見，烤機的時候我把這個充電站是立起來放的。現在是240瓦烤機，現在充電器已經關閉了100瓦的充電口，140瓦的充電口還是在繼續的輸出。我們來看充電曲線圖啊，從曲線圖可以看到，是在38分鐘的時候，100瓦的充電口就關斷了。這個時候溫度采集線採到的最高溫度是61攝氏度。同時我用热像儀也測試了一下它的溫度啊，充電器左側的溫度為62.5攝氏度，右側的溫度就要高得多啊，68.9攝氏度。充電口部分的溫度為81攝氏度。這個就是典型的過溫保護啊！38分鐘的240瓦輸出能力，應付蘋果的筆記本電腦2台同時用是沒有問題的，因為筆記本是動態負載。現在是接着剛才240瓦烤機來的單口140瓦輸出，我們看充電曲線圖，一直輸出了2個小時0幾分鐘了，它的單口輸出是沒有問題的啊。現在充電器表面的溫度是52攝氏度左右，熱像儀拍到充電器頂部的溫度是最高的啊，67.8攝氏度，充電口位置的溫度是66攝氏度，单口140瓦輸出是沒有任何問題的。我们现在做的這一項測試，就是來看它的轉換效率的情況。這項測試可以直觀的反映它內部電路先進與否。首先是220伏的狀態，經過10幾分鐘的測試，它的待機功耗大約是 0.35 瓦。首先是15瓦功率，220伏輸出 17.9 瓦，這邊直流輸出15瓦，折算轉換效率 84%。27瓦功率，220伏輸出 32.1 瓦，這邊直流輸出26.98，也就是27瓦，折算轉換效率也是 84%。45瓦功率，220伏輸出51瓦，這邊直流輸出 44.9 瓦，折算轉換效率 88%。60瓦功率，220伏輸出 66.8 瓦，這邊直流輸出 59.8 瓦，折算轉換效率 90%。100瓦功率的時候，220伏輸出 108.9 瓦，這邊直流輸出 98.9 瓦，折算轉換效率 91%。140瓦功率，220伏輸出 147.7 瓦，這邊直流輸出 134.8 瓦，折算轉換效率也是 91%。現在是充電站最高功率輸出的時候，兩個充電口加起來總功率是 229.3 瓦，220伏輸出 257.5 瓦，這樣折算轉換效率為 89%。現在是110伏60赫茲的狀態，它的待機功耗經過10幾分鐘測試為 0.17 瓦。15瓦功率，110伏輸出 18.2 瓦，這邊直流輸出 15.1 瓦，折算轉換效率 83%。27瓦功率，110伏輸出 32.7 瓦，這邊直流輸出 27.1 瓦，折算轉換效率也是 83%。45瓦功率，110伏輸出 51.8 瓦，這邊直流輸出 45.1 瓦，折算轉換效率 87%。60瓦功率110伏輸出 67.8 瓦，這邊直流輸出60瓦，折算轉換效率 88%。100瓦功率，110伏輸出 110.3 瓦，這邊直流輸出 99.2 瓦，折算轉換效率 90%。140瓦功率的時候，110伏輸出 150.6 瓦，這邊直流輸出 135.6 瓦，折算轉換效率也是 90%。現在是240瓦功率輸出的時候，兩個功率表功率加起來是 228.8 瓦，110伏輸出 260.2 瓦，這樣折算下來轉換效率 88%。這個轉換效率兩個電壓檔位測試下來，可以看到這個充電器能效表現最好的功率檔位是100到140瓦。現在做的測試就是各位老鐵們最關心的就是充電站4個充電口的文波輸出情況，它的表現怎麼樣？我們拭目以待。首先我們測 Type-C 一口，15瓦功率的時候，文波最高為 29.4 毫伏，平均文波27毫伏左右。27瓦功率，文波最高的時候是26毫伏，平均文波19.4毫伏左右。45瓦功率，文波最高的時候是27.4毫伏，平均文波25.7毫伏左右。現在是60瓦功率，文波最高的時候是32.4毫伏，平均文波28毫伏左右。100瓦功率，文波最高的時候25.3毫伏，平均文波22.3毫伏左右。现在是140瓦功率，文波最高的时候28.7毫伏，平均文波26.3毫伏左右。我们现在测 Type-C 2口的文波，15瓦功率，文波最高的时候是 9.5 毫伏，平均文波 7.7 毫伏左右。27瓦功率，文波最高的时候 13.4 毫伏，
平均溫波11.9毫伏左右。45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14.2毫伏，平均溫波12.5毫伏左右。現在是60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13.1毫伏，平均溫波10.9毫伏左右。現在是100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42.8毫伏，平均溫波41.1毫伏左右。我們現在測試 Type-C 3口溫波，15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是9.8毫伏，平均溫波7.9毫伏左右。現在是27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14.2毫伏，平均溫波12.5毫伏左右。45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16.2毫伏，平均溫波13.1毫伏左右。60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16.8毫伏，平均溫波12.9毫伏左右。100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46.8毫伏，平均溫波44.8毫伏左右。現在是 Type-C 3口溫波，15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是9.3毫伏，平均溫波7.5毫伏左右。27瓦功率的時候，溫波最高的时候是29.6毫伏，平均溫波25.2毫伏左右。這個溫波出現了一個小尖峰啊，但是它的溫波總體還是很低的。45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是14.5毫伏，平均溫波12.6毫伏左右。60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是28.4毫伏，平均溫波21毫伏左右。100瓦功率，溫波最高的時候是44毫伏，平均溫波42毫伏左右。這個充電站整體測下來，它的溫波表現還是非常極品的啊！兄弟們，測試片做到這裡，我們基本可以給這台安克 A2644下一個階段性的結論了啊！首先，它最特殊的地方是它作為一款在蘋果官網上架銷售的安克桌面充電站，定位是非常明確的，兼容性非常偏蘋果生態和標準的 PD 設備 ，MacBook、iPad、iPhone 及標準支持 PD 的筆記本用它都會比較適合。第二就是功率分配和烤機結果也能對應上，它表面上是4個 C 口 ，C1 優先保證高功率設備 ，C2、3、4共用一組輸出能力，單口140瓦長直接輸出非常穩定，但長時間硬拉整機180瓦以上的功率，熱壓力就會出來，最終會觸發保護。這個結果並不算意外，畢竟它主打的是桌面充電站，而不是實驗室級的電源。最後看效率和溫波，60到140中高功率效率還是非常不錯的。溫波方面，尤其是 C1 的主口，從低功率到140瓦高功率，溫波表現都是很穩定的。C2、3、4在中低功率下表現也很漂亮，只是在100瓦滿載時，溫波會明顯的抬高。所以綜合來看，這台充電站輸出的溫波控制是非常漂亮的，屬於標準的極品級低溫波表現。下一期我們把它拆開，看內部的用料、散熱結構、安規布局以及它的功率分配是不是和現在的測試結果完全對應。因為測試未能了解，才是為真相。認真車載空間輸出，我是靈活車載，非常感謝各位兄弟們一直以來的支持和鼓勵，有你們的陪伴，才有我一直拆下去的動力。這期視頻謝謝大家觀看，咱們下期視頻再見。